岁月在默数3、4、5、6，第6天以后，人们开始存在宇宙，黑夜和白昼。呼吸第一口气的咽喉，最怕命运小偷。怀恨美好，我用血肉去感受。问宿命是否才多久，在持久，在远处敌不了不休。恋人曾回首到牵手到放手到回首就该足够。对夜的长虹，我胸口的伤口随风陈旧。你我终会沦为尘埃漂流，等待化几烟与愁，在花江水中守，属于你的愿与愁。